方说要求也不高，就一套房子办酒的这钱呢，两家各出一半。条件不是很好哈，就是背景就是这样的。反正女方说要。条件不是很好哈，就是背景就是这样的。反正女方说要。条件不是很好哈，就是背景就是这样的。反正女方说要求也不高，就一套房子办酒的这钱呢，两家各出一半，彩礼呢18.8万，还给就是男方要买一辆车，就是女方给男方给下一辆。我肯定是要挨饿的，那我要减肥成功，我就必须要挨饿，所以我必须要忍着。如果达到了心理这样的层次的话呢，这个目标才能达到。我应该是比较的浅显易懂吧，而且我用。对，看噻，哎呀，就很爱噻。这样的意思。哦。太丑了。干嘛？
点。那异形呢？很漂亮，每天都开片，5月自然就来了。小朋友只是聪明一点，32.8923556，设计大作地图。这才是你哪样？俺不有这。号，从一个门口右转，驶入行天路。哎，我操！啊？喂？儿子，我操，吓死我了，二逼呀！